大家好，我是来自东华学校6T 班的邱家胜。今天本校将进行昌明大马校园大扫除。此项活动是为了促进教育工作者之间的团结，让家长和学生参与其中，并提高学校的清洁和给予舒适的环境。来，大家一起看视频吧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。